偶尔我们听同事大家在聊天会说啊，他怎么样子安慰患者，患者 kick 耶，都会说打坏了的又不是你，不舒服是我，对你当医生你又没有承受这个不舒服的东西。我觉得至少我现在可以很自信的说，哦，有哦，有哦，哎，这个东西我走过，我来滑手机啊，结果要去摸手机的那个瞬间，手去碰到乳房，就觉得哎呀，哎，怎么有个东西凸起来？为了不要让任何人知道这件事情，是礼拜一大家还没上班，我就赶快去超音波诊间把床帘拉起来，自己帮自己。自己帮自己照，对啊，等到我探头放上去，然后看到那个黑色的影子，有没有？我心里就觉得，我就在第一次化疗完了以后的某一天晚上，打开莲蓬头帮自己冲头发，结果冲下来的竟然不是自来水，竟然冲下来是黑黑的一大坨的黑色瀑布在我的脸上流下来。我睡醒哇，好不累，然后就洗澡，内裤刚穿上，还好有穿的，嘣就晕倒了。啊、我老婆听到嘣一声嘛，所以立刻叫救护车。我那时候第一个反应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干，这个擦塞，我以为是中风。